家人们谁懂啊，玩这么久使命召唤也是第一次碰到这种情况。事情是这样子的，我这里中路对狙空了一枪，然后我再上二楼就发现卢卡斯坏了。怎么黑了呀，我靠，使命召唤。哇吼，润防爆的重要性。我看啊，妈给我闪我。队友的迷惑操作，点他呀，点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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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点点点点点点，一个人了，加油！有谁懂自信收枪的痛？大，哎呀我操，躲，妈抠死你！